这个卡包是盲盒形式的，抽到了迪路手，可以放公交卡、餐卡什么的。然后是我特别期待的摆台，图案是有层次的，开了灯之后特别像那种皮影戏。方巾是加布手，很大，已经当挂布在用了，就以为是那种小小的零钱包，没想到容量这么大，是最实用的一个商品了。最后来看看我新年的第一个 A 赏，好可爱的小腮红，这个刺绣也很精致。太医，你们人类的食物也太好吃了吧！真是一场欧气爆棚的抽赏，一定要把它记录到手账里面，特别想把那种抽到大赏的感觉留下来，所以今天做了一个抽赏版的手账，完成了。我还做了这种赏券，可以自己设置赏品，一起试试吧。